主后2022年10月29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历劫妖惑着及时悔改。圣经咱来听读启示录第9章13节到21节。第六个天使分伊的喇叭，我有听见一个声对上帝面前的金祭坛迄4个角出来。甲举喇叭的第六个天使讲：你着将关伫幼发拉底大河迄4个天使放出来。这4个天使受透放，是早就安排好势，伫定着的年月日，及时要杀害人类的1/3。我有听讲，兵马的数目总共有2亿。伫异象中，我所看见马甲骑马的人是安尼：因有穿火焰、拿宝石甲硫磺的色地的护胸甲，因的马个头亲像狮个头，对因的喙吐出火、烟甲硫磺。人类的1/3对马的喙吐出来的火、烟甲硫磺，这3项灾害受毁坏。这个马的官兵是伫因的喙甲马溜，因的马溜亲像蛇有头，用这个头伤害人。其他所剩的，就是这个无受灾祸杀害的人。因也无反悔，无放杀因的手所做的偶像。因照常拜这个鬼，甲遐个袂看、袂听、袂行，用金银铜石茶做的偶像。因嘛无反悔，无放杀因凶杀、射术、淫乱、偷摕的行为。以上，历劫妖惑着及时悔改。当第6号角分享的时，关伫幼发拉底大河的4个天使互放出来，倒来一连串的杀戮，也有骑兵骑着头像狮的马，马对喙喷出火、烟和硫磺，比进前的草蜢带来更较严重的灾难。一条大河是分隔圣地甲不洁之地的界线。大河东边是象征邪恶敌人的所在地，河的西边是上帝子民的地。创世纪第2章第10节、14节讲到，大河的源头就伫埃甸园。这互咱想起亚当甲夏娃背逆上帝的命令。结果，互上帝赶出埃甸园。当人毋信靠上帝，相信家己的聪明，较过头相信上帝，就是心中拜偶像了。上帝为什么要透放迄4个天使呢？上帝有能力捆绑遐个对落的天使，阻止因伤害人。阻止人若伫灾难得救了后，也毋自觉悔改。继续背离上帝，拜家己手所做的偶像，上帝可能出在对落的天使出手攻击人。这袂禁止互咱反思，咱的信仰生命敢有分别圣洁甲无圣洁的所在嘛？有一位牧师捌讲到一个困难，教会有一个患着忧郁症的姊妹，因为经济有困难，最早起会载青菜到教会门口口卖互会友。牧师也默许，结果其他的人有样看样，嘛带物件来教会卖。直到最早起，教会门口口充满嘈杂，会友也袂专心做礼拜。牧师一时的心软，引起纠纷，
互长辈教训，教会毋通诚做生理诶所在。牧师感觉两难，主日究竟是爱分别做圣、专心敬拜，还是关怀困苦诶人呢？今日所读诶经文讲到，四位天使互投放了后，出现数量2亿诶骑兵队，骑兵所骑诶马喙内有火，烟甲硫磺喷出来。2亿，即个数字实际上超过当时上强大罗马帝国诶战力，以象征强大诶武力，将导致世间人死伤惨重。国家军力诶强度指标，除了看现役军人诶数目，也包括各式先进诶武器。目前全球军力前4强是美国、俄罗斯、中国甲日本。一旦发生战争，必定带来重大诶伤亡。对俄罗斯侵略乌克兰诶战争，就通看到战争带来诶恶果。除了这以外，人类对经济诶崇拜、对科技发展诶执迷，搁造成环境灾害连连。互人震惊诶是，经文中指出，遐个劫后有生诶人还毋悔改，还是继续拜魔鬼，和遐个袂当看、袂当听、袂当行诶偶像，就亲像出来及其诶法老王心硬心，所以上帝诶审判已经到位。默想，使徒约翰所看见异象，呈现出搁较大邪恶诶力量一步一步带来巨大诶伤害和破坏。反思今仔日诶病毒、战争和大自然灾害诶反扑，人若无警醒、无掠条机会悔改，会无法度逃离祸患。使徒约翰所看见异象，呈现出搁较大诶邪恶力量，一步一步带来巨大诶伤害和破坏。反思今仔日诶病毒、战争和大自然灾害诶反扑，人若无警醒、无掠条机会悔改，会无法度逃离祸患。咱来祈祷，主爱天父上帝，人类为着利益彼此杀戮、破坏生态大自然，搁较严重诶是心硬毋愿悔改，恳求你赦免。当我犯错诶时，求你引带我回心转意归向你，奉主诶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赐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